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塔罗的地狱，我是 Nico。那我们今天要占卜的课题是：你近期能够脱单吗？如何改善你接下来的桃花运势？那在我们面前呢，有四组牌，从左到右分别是第一组牌、第二组牌、第三组牌、第四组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直觉选择和你们连接最紧密的一组牌。那稍后的话，我会做出一个解读。大家在选牌的过程当中，可以在弹幕上打出领取好运，来领取你们的专属好运。好，那我们现在可以开始选牌了。大家好，欢迎来到第一组牌。首先呢，在第一组牌我们看到死亡牌的逆位。那么这张死亡牌的逆位代表的是你们刚刚经历过某个非常难熬的人生阶段，或者说你们可能被困在了某个阶段，无法逃脱过去带给你们的束缚，你们总感觉自己仍然活在过去。而这种状态呢，就会让你们在某种程度上逃避社交。因为我也看到了这张星币3的逆位，你们的潜意识深处在告诉你们，你们害怕和别人建立联系，因为有的时候建立联系会给你们带来伤害。你们因为害怕失望，所以有的时候会避免一切的开始。而第三张牌呢，圣杯，代表的是当你们带着某种纯净的爱的能量去祈祷，你们未来会得到宇宙的回馈，你们会收获到一段非常圆满的爱情。而第四张牌呢，圣杯10，它代表的就是一种圆满的结局。即使你们现在身处困境，可能你们现在已经忘了怎么去爱自己，怎么去爱别人，但是你们最终会走出人生的低谷，因为生活本身就会治愈那些愿意相信美好的人。而接下来的这4张灵魂神谕卡呢，首先第一张牌它就是改变change， 也就是说你们接下来可能要做出一些改变你们现在当下所处的环境，或者说你们当下的状态，因为我们的未来的运势就是我们当下的状态在未来的一个显化。或者说接下来你们将迎接到一个很重大的改变，现在你们需要对自己给予一个大大的肯定，让你们的意图更加明确。你要告诉自己，你们马上就要做出改变，你们当下就要做出改变。那安迪霍沃尔他曾经说过，人们总说时间可以改变很多，但是必须由你亲自去做出那些改变。而第二张牌呢是孤独啊，现在的你们清醒且自由，你们的孤独并不是为了孤独而孤独，现在的你们正在向内探索，因为向外张望的人在做梦，而向内自省的人是清醒的。你们知道你们总有一天会变成蝴蝶飞向更高处，你们先给自己的人生做减法，你们先学会和自己相处，然后你们便会走入到人群当中去，便会再次开启一段崭新的感情。而第三张牌呢是 grief， 你们现在依然沉浸在某种失去的悲痛当中，但是呢，有的时候失去某件事情反而是成长的一个契机，它能够让我们意识到我们现在所拥有的东西是多么的珍贵，活在当下的每一秒钟才是最重要的。我们并不是平庸的活在当下，而是我们从生下来的那一刻其实就已经有了意义，那个意义就是珍惜当下的每一刻。而你们要记住，当你们全然活在当下的过程当中，你们是闪闪发光的，你们就会吸引到命中注定的那个人出现在你们的生活当中，他会沿着你们发光的足迹找到你们。而第四张牌呢是 imagination， 想象力啊，可能说有一部分原因就是你们感情运势很匮乏，的一部分原因就是你们总是在自己的幻想当中，即使你们的生活当中出现了合适的桃花，你们也总是因为自卑而瞻前顾后，畏首畏尾。但是你们知道，现在就需要打破自身的现状，你们最需要的就是一种勇气，一种敢于突破现状，踏出自己舒适圈的勇气。有的时候可能就是因为那一点点勇气，关于你们未来人生的轨迹，关于你们未来的人生伴侣，你们遇到怎样的人生伴侣，可能就会因此改变。那就是那一点点的勇气，也许就会让你们认识到一个令你感到无比惊喜的正缘。不要活在自己的幻想当中，多出去走一走，看一看，感受一下这个世界的烟火气，顺便去交一些新的朋友，你们生活的轨迹就会因此而改变。并且你们要直面自己内心深处的渴望，
你们渴望和一个人建立联系，并且你们要直面自己内心深处的渴望。你们内心深处的和一个人建立联系的这种渴望，会大过你们对于一段关系的恐惧，这样你们就会走出自己的舒适圈，走入到人群当中去。而接下来的这4张占星神谕卡呢，左边的这张 Scorpio Transform， 天蝎座啊，你们未来所遇到的这个人呢，遇到的这个桃花可能是一个水象星座，而天蝎座在一段感情当中往往不按常理出牌，拥有非常独一无二的灵魂，甚至对方可能也对这种占星和神秘学非常感兴趣。而你们未来遇到的这个水象特质的人，虽然说他有的时候在感情当中会有一点幼稚、耍小脾气、忽明忽暗，但是你们可以在这段感情当中感受到你们自己是被坚定不移的选择的，你们自己是被明目张胆的偏爱的，你们享受在对方给你们的这种爱的同时，你们有的时候可能也会受到来自于对方的一些束缚。而第2张牌呢 Gemini 双子座，也就是说你们未来所遇到的这个灵魂伴侣，他同样也具备一些双子座的特质，是一个水象星座和风象星座相结合的这样一个桃花。那么对方善于沟通，喜爱变化，幽默风趣，并且大胆激进。所以说双子座和天蝎座这种特质结合起来，对方的性格可能会非常的难以预测，不按常理出牌。而对方真正打动你们的是他仍然有一颗赤子之心，对待爱情炙热且真诚。所以说你们遇到的这个人可能并不是一见钟情，也许在我们解牌的过程当中所出现的一些特质也许不符合你们的要求，但更重要的是你们在一起的时候，你能够真的感受到幸福，你会觉得生活值得期待，那对方会带来一些你从未体验过的这种生命的能量。而第3张牌呢是 Seven House 第7宫带来的婚姻宫，你们可能会和对方进入到一段长久稳定的亲密关系，甚至是婚姻当中。因为婚姻宫它带来的是极为紧密的一种绑定和联系。而第4张牌呢 Neptune Sacrifice 海王星，象征着神秘的艺术、朦胧的关系、似有若无的业力连接。所以说出现这张牌的话，在这组占卜当中，你们未来遇到的那个人很有可能是一个老灵魂，你们彼此会产生一些灵魂上的共鸣，有一些天马行空的想法会不谋而合，你们2个人甚至在前世会有一些联系。那么其实在这组占卜的最后呢，虽然说关于你们未来遇到的那个人还没有出现，但是你们首先要问问自己，为什么还爱着这个世界？因为前方依然有很多的美好和一个值得你托付终生的人在等着你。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点赞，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2组牌。首先呢，在第2组牌面当中，我们看到这张星币2的逆位，代表的是你们现在可能正处在一个失控的状态当中啊，你们没有办法维系好自己的生活，方方面面的平衡啊，你们的情绪可能正在失去控制，你们随时好像都会崩溃一样。而这张星币4呢，也是你们对待感情非常保守和谨慎的态度啊，甚至有的时候你们可能会有一些回避和恐惧亲密关系。从这张星币4，我看到了某种匮乏感，来自于你们在感情当中无法得到满足而产生的一种长久的匮乏感。你们喜欢待在自己的舒适圈内，你们不喜欢依赖别人，你们甚至有一点讨厌依赖别人。其实你们的内心深处是渴望能够找到一个可以依赖的人的，只不过你们总是无法全心全意地相信一个人，你们害怕他们会突然从你的生活当中抽身，所以你们只好把自己包裹起来，封闭起来。虽然这样会让你们避免受到很多的伤害，但是同时你们也会失去很多感受快乐和幸福的能力。而第3张牌呢，星币牌是你们在接下来近期内会遇到的一个桃花，一个带着非常真诚的态度接近你们的桃花。对方的话是一个典型的土象特质，可能是摩羯座、金牛座或者说处女座。
那么我从这张牌面上感受到啊，他手中的这颗星币呢，是他对待感情某种真挚的态度和诚意。那么土象特质的桃花，他会非常的上进，非常的踏实，对经济方面，对方在经济方面会比你更加的有实力，所以说他在未来能够给你提供某种物质上的保证，并且土象特质的桃花相对于其他桃花来说可能会更加的专一。有的时候你可能会感觉到这种土象特质它自身会缺少一些风象特质或者说水象特质桃花的那种灵动，可能你会觉得它会有一些笨拙啊，不像他们那么善于沟通。但是呢，你能够在两个人相处的过程当中感受到对方的真诚、善解人意，这是一段随时可以让你感到宾至如归的感情，因为对方能够给你一种家的感觉，你会从对方身上感受到一种默默奋斗的精神，它也能够激励你以一种更加勇敢的姿态，甚至是一个战士的姿态去对抗生活的这种荒谬和孤独。而右边的这张宝剑八呢，代表的是你们现在的状态，就像牌面当中的这个人一样，周围的宝剑是对你们的某种束缚和限制，也是你们自己给自己贴上的某个标签，让你们在无形当中束手束脚，动弹不得。而接下来的这4张灵魂神谕卡呢，你们在感情当中的话，第一张牌 Indecision 啊，你们在感情当中特别的优柔寡断，你们自身的性格特别容易陷入到纠结当中啊，这是你们在未来需要改善的这种性格上的特点。你们需要告诉自己要变得果断一点，无论是在自己的事业、学业还是感情上面。而第2张牌呢是 Surrender 啊，你们可能现在对于失控有着强烈的恐惧，你们害怕周围的一切失去控制，你们还没有办法让自己顺其自然啊，但是这种能量的流动，未来你们的人生所遇到的人啊，其实都是宇宙的剧本啊，你们只需要全然的融入当下，全然的创造，全然的接纳，全然的感受。你们最珍贵的时刻就是活在当下的每一秒钟。而第3张牌呢是 Freedom，这种 Freedom 自由呢，可能说你们自身也会纠结，因为在一段感情当中会感到自己被束缚啊，但是获得自由又会感到自身能量的某种匮乏。你们需要爱，但是又害怕自己在爱情当中被束缚，所以说在未来你们遇到的这段感情可能会解决你们自身的这种困扰，因为你们在未来遇到的那个人会带给你某种创造性的力量。你们和彼此既是独立的个体，又能在与对方的连接当中发现更好的自己。而第4张牌呢是 Trust 啊，一种深深根植的希望感，它能够让你们再次毫无保留的信任另一个人啊，并且在建立连接的过程当中，看到一个未曾发现的自己，看到一个更好的自己，而且呢，这种建立连接的过程能够带给你一些勇气和力量。而接下来的这3张占星神谕卡呢，首先第1张牌就是 Aquarius I know， 水瓶座啊，你们自身拥有非常敏感的性格，天马行空的思维和想象力，还有很强大的共情能力，你们对于一切事物都充满了好奇。而第2张牌呢是 Fourth House Roots， 你们对待生活，其实你们非常渴望能够有一个避风港啊，因为第4宫代表的就是家庭，或者说能够带给你们归属感的某个人啊，你们在一段关系当中的核心诉求是安全感。那么我们在这组占卜当中抽到的这个星币侍卫呢，它恰好能够给你所期待的那种安全感，而且对方就会在你们近期的生活当中突然出现。而第3张牌 Third House Messages，你们可能说你们相遇的这样的一个途径可能是在互联网上，或者说你们因为工作和学业的原因会分割两地，你们为了就是说你们的沟通更多是在互联网上去了解彼此，或者说对方从事的工作有可能是关于互联网方面的相关工作。所以说我们在这组占卜当中出现的就是你未来会遇到的这个桃花，其实是宇宙在帮我们走出困境。因为当你们可能说发现自己在原地踏步的时候，或者说在原地打转的时候，那么宇宙会给你们的生命当中注入一些不一样的能量，带你们去走出这种重复和循环。
不要因为眷恋或者说懒惰而待在自己的舒适圈内。当对方出现的时候，你们就要勇敢地抓住这个机会。当你们相信美好会发生在你们身边的时候，你们就真的值得所有的美好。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好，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三组牌。首先呢，第三组牌我看到第一张牌就是宝剑四，代表的是你们现在可能有这种自我封闭的倾向和趋势。你们身下的这把宝剑呢，代表的是你们身体当中存在着的一些健康方面的隐患。那健康方面的隐患来自于你们内心深处的执念和情绪还没有得到彻底的释放。而第二张牌呢 ，Judgment， 审判牌的逆位，你们总是过度的对自己进行一种自我审判，你们把太多的精力都用在矛盾和情绪上。你们一直在进行着与自己的战争，对自己感到不满，不断的否认和压抑自己。而第三张牌呢，女皇的逆位，代表的是你们并没有认识到自身所隐藏着的附着，因为你们一直都有一些不自信或者说自我怀疑啊，让这张原本富足的女皇牌变成了逆位。而你们一直在寻找着的某种美好，其实就是你们本身。你们本身的存在就是一种美好，你们的存在就是最大的意义所在。那么这三张牌啊，前三张塔罗牌其实都是你们自身要进行的一个状态上的调整，因为关于你们未来的桃花运势，就是你们自身状态在未来的一个显化。而第四张牌呢，这就是你们近期会遇到的桃花，你们可能会在自己的这种学业和事业上遇到对方。因为对方他是一个很典型的这种学霸啊，或者说工作狂，那么对方所具备的这种土象特质呢，可能对应的是金牛座、摩羯座或者说处女座。那么这个桃花它会让你觉得他在待人接物上都非常的成熟和稳重，所以说你在遇到对方的时候，他其实整个人是处在一种默默奋斗的状态。你会感觉到对方的精神会在这种琐碎的工作和学业当中得到升华，所以说你们一开始的相识，其实你自身是带着某种崇拜或者说仰视的姿态去接近对方的，因为对方身上所呈现出来的特质，就是你们一直以来想要达到的一种状态。你们会在对方的影响下变得更加的自律，能够从对方身上汲取到一种向上生长的力量。而接下来的这四张牌呢，首先第一张牌是 Purpose， 也就是说你们遇到对方，你们带着某个强烈的目的接近对方。一开始你们可能会和对方在学业和事业上有很多的交集，并且对方在学业和事业上的成就是要高于你们的。你们一开始也是阴差阳错的情况下认识到了对方，而建立的这种 relationship 关系，那这种建立关系的过程能够让你们看到一个更好的自己，发现一个更好的自己，并且从对方身上汲取这种力量，能够让你们更加有勇气面对未来。所以说 Nico， 我看到这段关系你们两个人不仅仅会是人生伴侣，你们两个人亦师亦友，互相鼓励，彼此成长，真诚的对待彼此，真诚的与彼此交流。而第三张牌呢是 Adversity， 困境逆境。也就是说，你在遇到对方的时候，可能说你们正处在一种困境当中，这种困境是你们对自己现状的一种不满意，但是又缺乏行动力去改变。那么这个土象特质的桃花出现在你们的生活当中，它似乎就是宇宙给你们的某种礼物或者说馈赠，因为它会推动你们向上生长，在对方身上获取到某种力量，去突破自己一直以来所经历到的某种瓶颈期。而第四张牌呢是 Blame， 那这种 Blame 呢是你们一直以来都生活在某种自责和煎熬当中。那么这张牌呢其实和我们在占卜当中出现的这张审判牌它是类似的，重复出现的信息是我们需要注意的。你们总是觉得你们需要别人的赞美和肯定才能提振自己的信心，但是其实你们自身最大的信心来自于你们对自己的一种肯定，
但是大多数情况下，你们都喜欢用否定句，觉得自己不行，觉得自己无法胜任，觉得自己还不够出色。那接下来你们可能要刻意的去改变这种心态，多去用肯定句去肯定自己所做出的成就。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们的意图会更加明确。肯定自己的过程当中，负面能量会被清理，你们自身所拥有的能量将会变得更加的纯净。通过自我暗示，或者说一个能让自己充满自信的姿态，来获得潜意识和意识的通平，以达到这种心率上的共鸣。而接下来的这3张占星神谕卡呢，我们来看一下宇宙给我们未来的这种桃花运势上的指引。首先呢，第1张牌它就是 Cancer，巨蟹座啊。那对方这种土象特质的桃花呢，那么对方他所拥有的这种土象特质，还携带着某种巨蟹座的这种能量。它不仅仅是稳重，它还拥有着某种在成熟外表下一种自然而然所生出的某种体恤式的温柔。那这种温柔带着某种疗愈的能量，它能够让你们感觉到自己的情绪是安全的，是被理解的。而第2张牌呢是 Mercury Mind，你们2个人在相处的过程当中啊，产生的某种灵魂上的共鸣。当你们精神发生共鸣的那一刻，你们就像对上的只有彼此才知道的暗号一样。所以说你们2个人在精神上或者说在灵魂上是有着很深刻的共鸣的。而第3张牌呢是 Mars 火星，一种行动力。你们在自我肯定的过程当中啊，在对方在图像特质这个桃花的影响下，你们会变得更加具有行动力。你们会找回那个已经丢失很久的某种激情和热情，和对方携手对抗这个世界带来的某种孤独和挑战。那这就是对方在近期内出现在你们生活当中的这个桃花，它会给你们自身所带来的某种转变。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点赞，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4组牌。那么首先呢，第4组牌的第1张牌就是权杖9。你们现在整个人可能还在上一段感情的余波当中没有缓过来。你们在过去犯过的错误即使是在上一段感情已经走向消逝，但是你们依然在自我欺骗，无法真正意义上的接受现实。而第2张牌呢，星币7的逆位，你们现在正处在一个人生当中的瓶颈期。这7颗星币是你们一直以来所拥有的某种回忆，或者说一种向上的能量运势，你们被卡在了人生的某个阶段当中。而第3张牌呢，命运之轮，如果你们现在想要走出这种困境，或者说走出这种重复和循环，可能需要宇宙给你们的某种力量。那么这种命运之轮的转动就会带给你们某种能量，而过去阻碍你们的某种能量，在未来也会变成你们向上的推动力。你们要记住的一点就是，千万不要让过去犯过的错误重蹈覆辙。而这张圣杯国王呢，是你们在近期会遇到的桃花，一个水象特质的桃花，可能是巨蟹座、天蝎座或者说双鱼座。那么对方的这种善解人意会让你们2个人的沟通反而变得没有那么重要了，因为你们既懂彼此的语言，又懂彼此的沉默。所以说从圣杯国王它所呈现出来的特质，它也许是来自于你曾经生命当中很重要的某个人。因为我们从正常的逻辑来推断的话，对方不太可能一开始出现在你的生活当中就如此的了解你们，一定是因为他和你们有着某种共同的回忆，你们拥有相似的灵魂，彼此得到慰藉，而这也是一段有回应的双向奔赴的感情。而接下来的这4张灵魂神谕卡呢，我看到了这4张牌都呈现出了某种非常积极的向上的能量。所以说我觉得第4组牌其实是我们在整组占卜当中牌面呈现出来能量最积极的一组牌。那么第1张牌就是 happiness，也就是说对方的出现
会让你们重新感觉到生活是值得期待的，会让你们感觉到你们重新拥有这种，会让你们能够重新拥有这种感受幸福和快乐的能力。而第二张牌呢是 courage， 勇气。对方的出现会让你们拥有某种勇气，而这种勇气能够让你们追寻某种有意义的生活，踏出自己的舒适圈。你们会将生活的意义带入到生活本身。我们就像一颗被风吹落的种子，一旦开始生长，就有了生命，那么就要向着阳光努力绽放。所以说，对方来到你们的生活当中，给予你们的是一种勇于选择自己生活、勇于选择自己爱的人的一种勇气。你们会在这个过程当中寻找瞬间的意义。之前的你们可能丧失了对于当下每一个时刻的细微的感受，但是呢，其实每一个瞬间的意义都能够滋养我们的内心。而第三张牌呢是 love， 对方的出现会让你们真正感觉到自己是被爱着的、被惦记的、被担心着的、被保护着的。而第四张牌呢是 honesty， 一种敢于面对自我的勇气，一种自我接纳的勇气，不对自己撒谎的勇气。那么接下来的这三张，宇宙神谕卡，占星神谕卡，宇宙给我们的一些信息，关于我们未来的一些桃花运势。首先第一张牌就是 Pisces I believe， 你们未来遇到的这个桃花，你们两个人其实都是某种程度上的理想主义。而双鱼座其实也是在12宫当中最矛盾的一个星座，有时候你们的情绪可能就会像坐过山车一样极端。双鱼座它也代表的是某种分裂、某种纠结，所以说你们在近期遇到的这个桃花，可能说你们彼此都是这种在性格上面有一点难以捉摸、变幻莫测。而双鱼座这种特质也代表的是你们未来遇到的这个桃花，或者说你们自身内心深处的这种心理年龄所拥有的智慧远超于你们的生理年龄啊！这种最深层次的智慧能够让你们轻易的看到事物的本质，并且看破不说破。有的时候你们可能会刻意的营造一种疏离感，让别人看不透你们内心当中的想法，因为你们自身拥有极其独立的思想和灵魂。而第二张牌呢是天王星乌拉诺斯，天王星象征的是巨大的变革，也就是说你们遇到对方的这样一个契机，可能是你们正处在一个人生的重大转变之际，你们即将进入到新的阶段，迎接到一个重大的挑战和考试，或者说进入到一个新的环境当中，你们可能会经历一个阶段的混乱，但是在这个混乱的阶段当中，你们反而会遇到这个圣杯国王啊，他能够一定程度上带你们走出以往的那种重复和循环，而打破这种重复和循环，进入到一个新的世界当中。而第三张牌呢 Venus， 你们在近期遇到的这个桃花，这个水象特质的桃花，你们彼此拥有非常相似的审美，你们也都非常注重外在的形象，这也代表的是你们两个人可能都在某种程度上是完美主义，对于一些事物，尤其是对于一些美的事物，有着近乎于偏执的追求。所以说你们两个人自身来自于灵魂深处所具备的某种属性，会让你们彼此互相吸引，在未来渐渐的靠近，而这种吸引力法则也会让你们在近期相遇、相知、相识，并且相爱。这也是在宇宙剧本当中的一部分啊，请你们保持期待，保持相信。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点赞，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好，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